尊敬的诸位大德同修，阿弥陀佛。请大家合掌，我们一起三称本师圣号及开经偈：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净土大经科注。请诸位同修先开注解569页。569页，请看第二行。观法如画，三昧常寂。观法如画者，观一切皆如幻化也。观者，智之别名。这一段是教我们大家观察所有人事物，一定要用智慧去观照。在《大圣一章》第二卷再给我们做个解释：粗思明觉，细思明观。这个就是我们呢，能够把粗跟细都看得很清楚。粗看呢，就是觉。仔细去观察呢，就称为观。有由心法界记曰：言观者，观之是法离诸情迹，故名为观也。观就是观之，这个观之是从哪里来呢？是法离诸情迹。这就教我们大家有两样东西不能够放在心上啊，这是要远离的。第一个就是情，第二个是迹。情就是我们一般常说的主观观念，简单来说，我的看法，我的想法，这个我呢就是属于情。既然是主观观念，它就不是客观的。而这个计呢，是计较分别。常常啊，有这么强烈的分别心的人，他肯定很容易产生烦恼。所以佛教我们大家要把这些情跟计通通都放下。你能够离开它，那就是客观的。所以凡夫有这个我，还有我的利益，那他的看法呢就会有偏差，这叫做情迹。个人要把情迹放下，团体要把情迹放下，国家也能够把情迹放下。那这个时候我们的看法是什么看法呢？你就跟佛菩萨一样的这个知见了。我们看待一切众生跟我是一体，
我们知道一切众生跟我是一体，那个仁慈之心自自然然就产生出来。其实这个仁慈之心呢，我们从小就有，可惜随着年龄的增长，随着外面环境的影响，把我们这个纯净纯善的心慢慢就染污了。染污成什么样子呢？越来越自私，越来越为自己的利益考量着想。所以学佛菩萨首先就是要学拓宽心量，要爱护一切众生。下面再引用啊《慧疏》里面的说法，观之资即三观也，盖夫三谛三观者，万恒之要疏，菩萨之肝胆也。这里呢就讲到三谛三观了，他是天台智者大师根据《法华经》提出来菩萨行门的枢纽，现在就请大家看参考资料下册732页，参考资料下册732页。我们先看这个三谛，732三谛有看到吗？好，它是出自于《法华玄义》，首先就解释这个谛。谛呢就是谛审，分开来讲，谛就是认真，审是审查，合在一起就是认真的审查，它就是谛审。即谛审一切法，即空即假即中，即空是真谛，即假是俗谛，即中是中谛，此三格谛即是次第三谛，三疑无碍即是圆融三谛。我们认真去观察了解世间一切人事物，它到底是什么？智者大师根据《法华经》上佛所讲的得出一个结论，一句话，一切法即空，空就是了不可得。所以大家看过《般若经》之后，你就会得出一个结论，一切法无所有，毕竟空，不可得。就连现在的量子力学家也认同这一点，他们用科学的实验证明佛在经上所说的是对的，空是不可得。金刚经里面讲，凡所有相皆是虚妄，这个虚妄呢就是空，就是假。那弥勒菩萨把这个事实真相啊说得更加清楚，他说呢，一坛子32亿百千量，整个宇宙万事万物波动现象的频率竟然是这么快，一秒钟有1600兆次的生灭，而这个生灭的现象呢就在眼前，就在当下。我们呢眼睛看不到，耳朵也听不到，佛菩萨早就告诉我们这个事实，现在科学家呢还没有完全呢用仪器见到这一个事实，他们只观察到呢一秒钟当中有1000兆次的生灭，还差600兆。反复没有见到不等于别人没见到啊，那至少谁见到呢？弥勒菩萨见到，他如果没有见到他怎么可能说得出来，他是亲自见到这个相似相续的假象。而这些相又是从哪里来呢？从自信变现出来的，自信的体是空寂的，它没有任何现象，
但是遇到缘呢，又可以变出物质、精神、自然现象。虽然这个自信能生，那所生的这些现象是1600兆分之1秒的相似相续相，所以说呢，即空即假。把这个体相作用搞清楚了，就叫做中定，或者叫做中道。底下再讲这个真谛，真即真空，明一切法之谓也，盖诸法本空，众生不了。明就是灭，就是尽的意思。十法界众生呢，不了解事实真相，而以为这些幻象都是真的，他们呢执之为实，执着这些假象以为是真的，因为这样子呢，他就而生妄见，产生错误的见解，错误的思想。若以空观当之，则谓实之情自妄。用空观，我们看它的体性呢，是一无所有，我们就不会在这些现象上升起啊分别执着妄想了。情妄即能离于诸相，知道它的真相是当体即空，了不可得。在这个时候，您就不会怎么样，您自然就不会打妄想，当然也不会有分别，更不会有呢执着。还有分别执着，这个叫什么？这都是不了解真相。所以佛教我们大家呢，要做到情妄。其实啊，有这些相对我们有没有什么妨碍呢？没妨碍的。为什么没妨碍？假的嘛，既然是假的，怎么可能会有作用呢？那我们现在就感觉到很有强烈的作用呢，就是因为我们以为它是真的。诸相若离，这是说我们对于一些相呢，再也不执着、不分别、不想了，则真空之理自然地了，故名真谛。真谛就是自信的本体。接着呢，我们再看俗谛。俗即世俗立一切法之谓也。前面呢说到真谛，真谛是泯一切法。一切法在自己心里面呢没有观念，跟《金刚经》所讲的境界呢完全相同。经上说，凡所有相皆是虚妄，所以呢一切现象在八地以上菩萨心目当中都是一片空寂。他对于真相啊了如指掌，人家见到事实了，他们看的都是真相，相而无相，无相而相。同时菩萨还能够用这些幻象做佛事，梦中佛事。前面我们有看到这样的一个话嘛，心见水月道场，大作梦中佛事。我们这堂课算不算是梦中佛事？是的。我们这个道场是不是水月道场？是的。我们这是自己是不是个幻象呢？也是假的嘛，所以应该把它放下。因此呢，佛菩萨天天度众生，他没有一个念头我在度众生，我有度多少众生，没有。假如说我们把这些假象啊都以为是真的，那就错了，那就会产生呢种种的障碍。诸法虽即本空，皆不可得。若以假观照之，
则能地了性具诸法，历历宛然，故名熟地。地了就是真的明白，历历呢是一个一个清晰分明，宛然就是非常清楚的样子。诸法是从哪里产生的？都是来自于我们的自信，自信是能生能现，它没有分别，没有执着。分别执着是阿赖耶妄心这个四相，迷了呢，才会产生一个阿赖耶；觉悟了呢，阿赖耶就不见了。所以阿赖耶是个妄心，妄心不离真心，妄心是真心的影子。对于这桩事情呢，我们一定要把它看清楚来。假如说不认识清楚啊，那个妨碍非常严重。为什么？本来他是庸人，现在阿赖耶变成什么主人了？这主仆的地位哦，搞颠倒了。佛菩萨看得很清楚，不受影响。我们凡夫呢，看走眼了，这都是错误的知见呢。接着呢，再说这个中地，中即中正，中是不偏不斜，统一切法之谓也。前面所说的真谛、熟谛，他们是真熟不二，真熟是一。诸法本来不离二边，不及二边。也就是说呢，它不是二边，它也不离呢二边。若以中观观之，则能地了诸法非真非熟，即真即熟。真相啊，确实是这个样子的。相是假的，它的体呢是真的。假相跟真性呢糅合在一起，我们一定要有慧眼去把它辨别清楚。对于体呢不要执着，对于相呢也不要去执着，唯有如此，我们才能够得到真实的受用。所以呢，一切诸法非真非俗，我们说真说俗都有过失，但是呢还是要把它们呢讲清楚，要不然的话大家容易误会，容易混淆。说这些名相啊，那是方便法，实在说呢，这些名相是不是真的呢？也都是不是真正存在的。即真即熟，清净洞彻，圆融无碍，即一而三，即三而一，不可思议，故名中谛。同样一桩事情，佛菩萨的看法跟我们凡夫就不一样，人家所看到的是三谛，我们呢也在看，看不出苗头出来，别人一看呢一目了然呢。下面呢再讲这个三观。天台三观出《金光明经玄义》，为天台智者大师所立也。观即照了之意，观达一念之心，即具三谛之法也。这个地方啊，我们要注意的就是一念之心。这个一念呢，就是刚刚所提到的一坛子三十二亿百千念那么维系的一个念头，而这个念头呢是可以念念成形，形皆有实。这里讲到五蕴的色受想行识，五蕴又怎么样呢？心经里面说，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
无蕴就是一念。这个一念呢，现在量子力学家他们也逐步看清楚了一些。佛经上讲的五蕴就在一念当中把它完成。科学家有一个名相叫做微中子，这个微中子太小了，多小呢？是一个电子的100亿分之一，而这里面呢又圆满包括三谛之法，前面所讲的空假中圆满包括。此地啊也给我们提到，若观心空，则一切法皆空，这叫做真谛。若观心假，则一切法皆假，这是俗谛。观空是观相中之性，事中之理，那是空不可得的。观假是观现象，一切法都是假象，这叫做俗谛。若观心中，则一切法皆中，中是把它融合在一起，看到它的真相，这叫做中谛。中谛非空非假非真非俗，它是圆融的，一就是三，三就是一，对于这些性相它全不执着，也不分别，最高层的它还能够做到不起心不动念。此之三观全由性发，实匪修成。这个匪呀、跟那个非常的非相通，就是不是的。所以呢，这些都是由自性所发的，它不是修成的。故于一心宛有三用，所谓一心三观也。换句话说，我们对于整个宇宙万法真正看到了事实真相，从这儿我们就明了了，不学习佛法怎么可能了解自己，怎么可能知道宇宙万有的事实真相。那这是刚刚介绍这个三谛。这个三观呢，我们再稍微多补充一点，在这个参考资料下册732页啊，它有讲到这个三观。第一个呢，就是空观。空者，离性离相之谓也。性是空的，相呢是假的，它生灭的速度啊太快了，不可得。为观一念之心不在内，不在外，不在中间，明知为空。其实这一切法都是从哪里变现出来的，都是我们念头变现出来的。从这儿我们就明白念力的能量非常强大，就连现在科学家也不得不承认心念作用太大了，所以他们提出个新的看法，以心控物。这是个很好的现象，这是他们研究这个世界的物质现象逐步逐步得出一个很接近佛法的一个观点。其实这一点呢，佛早在3000年前就说出来了，所谓的境随心转，一切法从心想生。我们真的很希望这些科学家呢多看大乘经典，那这样子对他们研究这些所谓的物质现象帮助会很大。那么这里讲得很清楚嘛，观这一念心不在内，不在外，不在中间呐，这个叫什么呢？这个叫做空。由观一念空故，一空一切空，
无假无中而不空。假也是空，中也是空，以三观皆能当相故也。这个当就是指的洗涤清楚，当相就是指离一切相。用这个三观呢，能够帮助我们当相，远离一切相。盖空当见思之相，见呢就是见惑，思呢是思惑，见思烦恼是真的是假？假的，它不是真的存在。假当尘沙之相，说它是尘沙呢，这是比喻，比喻什么呢？好像这个尘沙一样，太多太多了。不管有多少的现象，您仔细看，全都是假的，都不是真的，因为它们存在的时间呢，太短太短了，没办法捕捉啊。中当无明之相，三相皆当，即毕竟空，是名空观。学佛嘛，就是希望能够把见思烦恼、尘沙烦恼、无明烦恼呢，全都去除掉。所以这里都教我们一空一切空，无假亦无中。下面再说第二个，假观。假者无法不备之谓也。什么意思呢？一切万法通通都具足，为观一念之心具足一切诸法，这叫做假。当年慧能大师啊，开悟时候也是描述这个现象，他说自信，讲了五句，最后一句呢就说到，何其自信能生万法。所以我是从哪里来呢？从自信来的。宇宙呢还是自信来的。自信呢挺了不起的，它是本自具足。具足什么？具足宇宙一切万法。那能生万法，这个所生出来的万法呢，又是刹那不住。所以我们对于这些真相啊，逐步逐步清楚之后，慢慢的您就会呢放下内在的那些纠结的想法，就不会生了那么多的烦恼啊。观一念之心具足一切诸法，这是假的。那一切诸法全是生灭法，由观一念假故，一假一切假，无空无中而不假。空是假，中也是假，以三观皆能立法故也。空立真谛，假立俗谛，中立中谛，三法都是空，所以叫做什么？叫做妙假。确实是妙，它似有非有。再看第三个，是中观。中即中正，绝二边对待之谓也。空跟有是对立的，自心里面有没有对立呢？没有。为观一念之心非空非假，即空即假，这个就是中。所以在自心里面呢，找不到对立的。体是空的，相是假的，体虽然是空，但是它能够现一切相，而这一切相呢确实是了不可得，所以呢即空即假。大家听到这里有没有一边在放下自己的烦恼啊？应该一边听应该有悟处啊。
你看这讲的太好了。好，后面再说。有观一念中故，一中一切中，无空无假而不中，以三观当处，三观当处皆能绝代故也。该言空则空外无法，言假则假外无法，言中则中外无法，三皆绝代，即为圆中。圆就是圆满圆融的意思，这个呢就称之为啊中观。诸家说三观，以天台之三观为最普通，以空观观诸法之空地也，这是观我们的自性。二假观，观诸法之假地也，这是观他的生灭相。三中观，此有二，有两种，观诸法亦非空亦非假，即是中，谓为双非之中观。观诸法亦空亦假，即是中，谓为双照之观。你看这两种啊都非常好，又就性德之理而谓为三谛，是从理上讲的；就修德之智而谓为三观，以无人凡常之一心为所观之境而观之，则谓为一心三观。而三谛三观有别圆二教相违。这个后面还有个表解嘞，你看这个为我们做参考资料的同修真的是佛菩萨再来的，我们就省了这个时间了。我们看底下，他说修空观，破见思惑，证一切智，成般若德；修假观，破尘沙惑，证道种智，成解脱德；修中观，破无明惑，证一切种智，成法身德；修三观，破三惑，证三智，成三德。的的确确啊，八万四千法门修起来，我们仔细观察，容易不容易啊？你看佛菩萨祖师大德都已经把这个程序哦都说得很清楚，但实际上我们真的去照这个方式去学去做啊，难度挺大。那现在净土法门修起来就很简单了，是不是？三观三谛，你怎么把它全都做到呢？一句阿弥陀佛一个不漏啊。好，这是我们简单的呢把这个三谛三观呢了解一下，大家把参考资料收起来。下面呢我们再来学习注解569页第六行。又法之一字，即指一切有情非情生死涅槃诸法。有情呢，一般我们讲有情的众生，无情众生是哪些呢？像植物矿物，我们人属于有情众生。而这个有情众生无情众生都是有生死的，也都有呢涅槃诸法。如化者会俗曰，非空非假而空而假之譬，则是中地也。意为既言如化，则非绝对空无，故言非空；若言是有，则只如幻化而已，并非实有。这都是讲的我们的现实的环境。这些环境怎么样呢？并非实有，大家一定要把它记住啊，都是假的。
又纪云如画，乃非有而现假有，既是幻化，则所现举体是空。这个就是真的。故会俗谓为非空非假，而空而假，是显中道之一。观法如画者，即观一切法，皆是中道。中道呢，就是非空非假。底下再讲而空而假啊，这个而空而假，说空说假，我们真正了解这里面的意义，您果真把它搞清楚了，那对您这个看破放下帮助就太大了。大家有没有信心把事实真相有一天把它全部搞清楚呢？迟早会有那一天的。当然我们现在当务之急是什么呢？把这句佛号念好，有资格可以升到极乐世界。到达极乐世界之后呢，这些宇宙的真相全都豁然大悟。下面经文，三昧常寂，这个三昧啊，翻成中文就是正定，或者叫做正受。什么是常寂呢？真体离生灭之相，谓之常；觉烦恼之相，谓之寂。一切法的法性没有生灭，这个是常；一切法的相有生有灭，但是它的体性呢，是不生不灭的。觉就是断绝的意思。觉什么？觉烦恼之相，见思尘沙无明烦恼，通通都要远离。你能够远离这三大烦恼，那清净极灭它自然就会出现。所以呀，证得这样境界的菩萨，那都是圆教八地以上的菩萨。窥基大师在《唯识素记》里面也给我们做了一个解释：不生不灭，觉名相与常寂之经。有智慧的人知道一切法，确实从性上讲不生不灭。我们怎么样才能够契入这个境界呢？那就一定要觉名相于常寂之经。这个经呢，就是我们一般现在所讲的渡口码头。什么码头呢？常寂的码头。常寂是真相，所谓的觉名相，我们明白这些名相啊，都是佛用来教学的工具。既然是工具，就不应该执着。稍稍一执着呢，那就心不清净的。所以它是一个巧妙方便的工具而已。最后的目的是帮助我们大彻大悟。是故净引书曰：三昧常寂，止行深也。止行者，修止之行也。止心一处曰止，乃禅定之一名。您仔细看过大藏经呢，就了解到，不管是大圣小圣、宗门教下显教密教，其实大家修的纲领是什么？两个，修观修止。我们把它说的比较白话一点，就是修看破放下而已啊。所以止呢是放下，观呢是看破，要止心一处我们才能够做得到。修学佛法呢，不要啊同时学多个法门，同时学好多经论，应该要做到什么呢？一门深入，常时熏修，定到极处
您一定会呢像中文所讲的大彻大悟。一旦开悟之后，其他的经论您再听再看，听一点点看一点点，立刻就通达。在我们中国佛教史上已经有这样的先例了，像慧能大师就是这样子的。那今天我们是学习这部《无量寿经》的汇集本，希望大家呢专门学这个汇集本。念老很慈悲，用6年时间给我们收集了193种经论书，再加上参考资料上下两册。说真的，我们现在学习净土法门，资料丰富不丰富啊，已经很多的了，就不需要再夹杂别的了，您就专门学这三样就好了，把他们研究透了，其他的经论注解一看全部都明白。那么这里讲嘛，觉明相，离烦恼，不生不灭，住于常寂。常寂呢就是大定，不是一般的定哦，是大定，甚深禅定。如是三昧故云深也，就是讲它是深的三昧，不是浅的。我们今天修这个三昧被称为念佛三昧，念佛三昧也叫做宝王三昧，在所有三昧当中它是排名第一的。如果说排名第一的三昧您不去修，您非去修二三，那这个是智慧福报不够。所以我们呢专心致志的学这个第一三昧，这是最有福慧的人。由于常行中道，住一切如化之妙观，这就等于我们对于宇宙人生的看法跟佛的看法呢相同了。那佛是什么看法呢？他知道所有的现象都是假的，叫做如化之妙观。化就是变化，所以我们对于一切法呢绝对不能够当真呐。般若经上讲的那么清楚，一切法无所有，毕竟空，不可得。佛讲了那么多年，22年，总归结就是这4句话12个字，您听懂呢，这个心就定起来了。从此以后呢，您这个心呢就离一切法，唯有这样子我们才可以住于常寂。换句话说，从此以后不起心，不动念，不分别，不执着，这个就叫做常寂。由于常行中道，有了中观自然就会行中道，住一切如化之妙观，自然入于不生不灭甚深常寂之正定。这是什么功夫啊？这就是一心不乱。那一心不乱呢又分为事心不乱、理心不乱。事一心正得了，那这个人的见识烦恼呢就断掉了，我们尊称这个人就是阿罗汉辟支佛。假如说您能够达到离心不乱，那又提高到法身大士，这是原教初住以上的菩萨，无名烦恼破了，这个是非常深的境界。所以呢自然入于不生不灭甚深常寂之正定，它是指的离心不乱。这就是宗门的明心见性，大彻大悟。有一教经曰，譬如洗水之家，善治堤塘。这是讲古时候，因为以前嘛没有这个自来水，没有电，但是大家还要喝水呀，
还要灌溉农田呢，所以他们怎么办呢？就必须要在自己住的地方附近，要围一个池塘，既可以饮用，也可以灌溉。当然，这个水呀，蛮干净的。行者抑耳，修行人呢也需要低头啊，保护自己。为智慧水故，善修禅定。菩萨用这个做比喻，修行人为智慧水，善修禅定。禅定好比是低堂，有了这个低堂呢，宁不漏失，那这个水它就不会漏掉了。我们常常修般若智慧，当然就有什么呢？有定有戒嘛。没有戒哪里来的定？没有定怎么可能开智慧？假如这个人呢，他既没有戒也没有定，他的智慧就怎么样呢？全都漏掉了。所以有的人学佛学了一辈子，到最后是一事无成。什么原因呢？就好像这个堤塘一样，漏洞很多，您放再多的水进去，全都漏失掉。学习佛法也是这样子，一定要重视戒，重视这个定。我们在下面呢会看到。所以后面就说，此表定慧等持之因性。这是表呢，因地菩萨所修的。本经大教缘起品曰：如来定慧究畅无极，是其果德。在大教缘起第三品里面有这样一句经文：如来定慧究畅啊，如来定慧究竟畅通无极。没有极限，没有边界，这是如来所修的果德。所以我们一定要把它呢搞清楚。这一段文呢，它的重点就是讲的戒定慧三学。而这个三学呢，是通一切法的。无量法门呢，都离不开戒定慧三学。说真的，我们上辈子也是在学佛。如果上一世没有学佛，您这辈子不可能再接着学佛。所以您发现了现在自己的家人当中有人不愿意学佛，你也要明白为什么。他上一世不像我们这么精进，我们有用功，所以这一生呢愿意呢继续的深入。下面的经文呢非常重要，我们也挺熟悉的。善护口业，不积他过；善护身业，不失律仪；善护意业，清净无染。下面说，善护口业，下面六句啊，就是刚刚所念的，是表什么呢？菩萨身口意三业清净，三业之中，则以善护意业为首要，是即。菩萨善护己念之正行。意是讲的念头，怎么样能够把自己的意念呢保护好，这个是最重要的一桩事情。所以这一句经文呢，就是讲到菩萨他有大智慧，能够保护好自己的念头。由于身气中道，正定常极，了达真源，远离生灭，自然远离一切烦恼之垢，是以意业清净无染。什么叫修行呢？修什么？这里就讲得非常清楚，我们就是修三桩事情了：意清净、身清净，还有呢口业都要清净。前面所学的这个妙啊，
生气中道，生气中道就是对于一切法看破了。什么意思呢？彻底了解它的真相，明了之后呢，在一切法里面绝对不会再起心动念了。这个就是正定常寂。倘若我们在一切法里面还是会有想法，那是对于一切法非空非有的这个事理没搞清楚，我们还以为说这些法是真的有，你认为它是真的有，当然就会有控制占有的想法，有这样的想法决定会有造业的现象。人呐，要觉醒了，不管这个人有多年轻，到最后他怎么样呢？还是会老的。年轻人嘛，无所谓咯，所以每到生日的时候都会庆祝生日啊。其实古人哦，庆祝生日是不是每年都庆祝生日啊？不是。什么时候才可以开始庆祝生日啊？50岁，而且是每隔10年才庆祝一次。50岁一次，60岁一次，70、80、90，那你像现在小朋友从1岁开始，2、3、4、5、6、7、8、9、10，一直到他以后，哎呀，这个福报就说实在话都折损太多了。在年轻的时候他庆祝生日他觉得很开心，可是随着年龄的增长呢，到了60、70、80，每一次庆祝的时候他就感觉到什么？老咯。诸位同学，我们现在老不老？还不老。你还没达到100岁吗？如果到了100岁，就真的感觉到啊，人生无常啊。所以我们呢，对于这个假象要看清楚，应该要做到此地教我们的远离生灭了。在我们心上啊，要真正做到远离一切生灭这个现象，说白一点就是不把它放在心里面。为什么把它放在心上？我们就说去年好了，2022年365天发生的事情多不多啊？多吧。就说一天当中有2桩事情好了，那就是730桩事情。请问那732桩事情现在在哪？早就灰飞烟灭了。所以呢，我们应该要远离生灭。自然远离一切烦恼之垢，是以意业清净无染，意业清净身口随之，与口业云不积他过。一般佛经上讲三业啊，它的顺序呢是身业、口业、意业。但是您看《无量寿经》呢，它是什么次序呢？他把口放在前面，身呢放在后面。这个不是佛讲错了，他有很深的用意在其中。什么缘故呢？我们现在人犯过失最容易犯的是哪一个业？口业啊。所以佛是对我们呢发出严厉的提醒警告，告诉我们一定要谨慎口舌，不要随意的造这个口业。那这个口业里面最重要的就是不讥他过，讥就是讥讽嘛。说的简单一点，不要说人家的缺点毛病啊。纵然我们没有当面说人家的缺点，背后讲人家缺点，可是万一您所说的那个人他把那个话传给那个人怎么办？那个人知道是我们说的，他会不会恨我们呢？会呀。所以大家说话要谨慎，您发这个文字信息也要小心哦。现在手机怎么样都能够存档的，是不是？您发出去，万一对方再把你的信息再转发，
转发给那个人，是那个人发给我看的，你看他写的有证据，白纸黑字，到时候怎么样呢？你想辩解都没办法，这不就跟人家结仇嘛，结怨嘛，又何苦来哉呢？所以佛教门不记他过。下面呢再做一个解释，积者钱也，肥也，钱就是谴责责备，匪呢就是毁谤，它是指责人之过失也。那佛教我们大家呢不积他过，说实在的，就连世间法里面那些有德行有学问的人呢，他就可以做到什么呢？不积他过，看到人家做错了也不会轻易的去批评他，就算是说人家的缺点毛病，他也要照顾到对方的面子，不会在大庭广众之下说对方的缺点，绝对不会有第三者在现场，就他们两个人说。而且呢说对方缺点以前最多说几次啊，两次，劝他两次他还不改，我们还说不说啊？不敢再说了，再说就翻脸了。那是古时候呢还可以讲两次，我们现在帮人家归过，您觉得说几次就好了？一次就够了。真的说一遍就好了，而且一边说一边看他的眼睛，看他的表情，他如果眼神变了，表情那个脸拉下来了，您就不要再畅所欲言了，赶快话锋一转，然后就夸他两句就好了，不要再说了，再说当下就好朋友甚至都变成是仇人了。现在人呢心浮气躁啊，嗔恨心很重，甚至于多年的朋友啊，您哪一天看到他有做错了，想要劝他改过，怎么样呢？几句话两人就反目成仇。所以现在有人讲这样一句话吗？翻脸如翻书啊，翻书一下子把这个那一页翻过去了。现在人呢这个真的不像古人那么样的厚道，别人批评我们感恩谢谢，就算他讲错了我们也是谢谢人家，那人家才会继续的说我们吗？我们如果说人家才讲一点点我们就忍不住了，从此以后再也没有人来说我们的毛病了。下面继续讲啊，口业不积他过者，是由于意业之不见他过也。什么叫大德？能够做到这两句话的人就是大德。怎么说呢？他不见别人过。一个真正念佛人，他看到别人有过失绝对不会放在心上，放在心上的他只有三桩事情。什么事情呢？真信有极乐世界，真有阿弥陀佛。第二个，真的发愿要去极乐世界。第三个，他一天到晚都在专心念阿弥陀佛，这是他每天最重要的工作。当年唐朝时候的慧能大师在《坛经》里面也教我们嘛：若真修道人，不见他人过；若见他人非，自非却相左。左边的左，那个左就是堕落的意思，退转了。所以我们不要轻易的张口闭口就说人家怎么不好怎么不好，我们可要知道因果关系哦。我们说别人不好，别人也会怎么呢？当面背后说我们的不好，您种这样的因嘛，肯定会这样的果报会报在我们的身上。下面再讲他者，这个他的范围大，它是指一切有情众生，
静言之，则包括有情无情，万事万物之一切法。这个范围啊，就非常广大。所以我们自己呢，要常常想到我有没有缺点，不要一天到晚眼睛呐、看别人有没有过失，耳朵呢听别人有没有什么毛病。一切无过，万事万物的一切法，一切无过，本自无染，清净本然，本自圆成。大家看了楞严经呢，他讲的就是这个意思。所以呢，我们六根接触外面境界的时候，都要能够做到什么呢？守住自信。自信是什么？用本经的经题就很好讲，是清净平等觉。这个也就是经上常说的佛知佛见。如无如守楞严亦为，这是楞严经上所讲的。守楞严是什么意思呢？翻成中文就是一切事究竟坚固。前面我们报告过三谛三观，如果从中谛去看，确实一切事究竟坚固。用中观这个看法看宇宙看万法，那是圆教初住以上的菩萨，这是法身大士。用空观多半是阿罗汉毗之佛，这是小圣。用假观是三圣菩萨，这是还没有明心见性的菩萨，也就是十法界里面的十住十行十回向的菩萨。又如圆觉，这是圆觉经上所讲的诸戒定慧及淫怒痴俱是犯恨，有一切烦恼毕竟解脱，是故一切平等无有可讥者。这一段话我们要细细去思考，我们为什么有意无喜欢去讥笑别人呢？因为我们心不平等。果真达到绝对的平等，那就没有可讥的事跟对象。我们接着再问呢，为什么都平等呢？因为不管是善法还是恶法，到最后都归于什么？都等于零，都是空的。所以般若经上说嘛，一切法无所有，毕竟空不可得。一切善法等于零，一切恶法等于零，零跟零还有什么差别？都不都一样咯？都没有了嘛。所以啊，这个是真正懂得三观的人才能够做到这一点，没有入这个境界人呢，他还不行。没有达到这样的程度的人呢，他会常常有烦恼起现行，他有分别，他有习气，他有妄想，他有执着，有分别。那这样子呢，就把自信的清净呢给破坏掉了，不但自信受到染污，也会让这整个周边的环境受到负面影响。所以佛菩萨修的是什么呢？就是修清净，修平等，修觉悟。你看极乐世界那么大，往生的菩萨众无量无边，可是大家通通都能够保持什么呢？清净平等觉。他们为什么能够保持得住呢？关键的一点就是阿弥陀佛在那里天天在教学啊。不但佛菩萨在那里教学，连无情众生也都在教学。山河大地树木花草，天上飞的鸟，连七宝池里面的水也都能够讲经说法。这个人怎么可能会胡思乱想？不会的。我们现在为什么妄想那么多啊？听经的时间太短了，一天能够听4个小时就不错了。
现在还有很多人一天可能2个小时都没有，甚至一个礼拜才听2个小时。所以有这个道场里面应该讲经说法的时间越长越好，人数呢越多越好。这是讲到口业，我们要注意。下面再说另外一个身业了。善护身业，不施律仪。这个律呢，包括戒，包括律。仪就是指的仪则、威仪、规矩。一般人讲礼貌，就是仪。在《大乘一章》第10卷说：“严律仪则，治恶之法，说明为律。行依律戒，故号律仪。”佛门所规定的5戒：不杀、不盗、不淫、不妄、不酒，这个叫做治恶。在家人最起码要守住3规5戒施展。当年佛呢，在《佛藏经》里面，这是一部经，说到：不先学小圣，后学大圣，非佛弟子。也就是说，不先学小圣法，您一开头就学大圣法，这个不是真正的佛门弟子。所以佛法传到中国来之后呢，我们当时中国有10大宗派，可是到了这个唐朝中叶以后啊，当时中国的祖师大德呢就没有再学这个小圣的经典了。所以那个时候所成立的俱舍宗跟诚实宗就没有人再学了。那怎么办呢？就用儒家、用道家来代替。因为儒跟道是我们中国本土文化，经过1300-1400年的沉积的显现，证明祖师大德当初这个做法没错。所以我们看，从唐朝、宋朝、元朝到明清，代代都有高僧高师出现，这就证明呢，用儒用道可以代替小圣。但是现在我们出现什么问题呢？儒跟道现在没有人愿意去学了，小圣经典呢也不愿意去深入，那这个大圣法变成是什么呢？空中楼阁啊，这是让我们很担忧的。所以现在佛法为什么衰，有它的原因。在中国呢，讲传统文化其实是包括3个方面的，也就是儒、释、道，任何一种都不能够缺。再仔细观察，儒释道已经怎么样了？融为了一体呀。在以往，学佛的人肯定也读4书5经13经，老庄他肯定会看的。那道家的这些道长们也会读佛经，也会看呢儒家的经书，儒家的这些学者呢也会深入佛经，也会研究道藏。所以说呢，他们这3家是中国传统文化的主流。您再看一下，在1300多年前唐肃宗那个年代，曾经有一块碑叫做，这是少林寺他们立的那个碑，叫做三教九流混元图。这3家的创始人在一个碑上形象，讲多元文化啊，请问哪个国家是始祖啊？我们讲证据哦，讲证据嘛，对不对？你看中国早就出现了，1300年前。所以有这个儒学、道学、佛学经典，我们都应该要认真来学习。
下面呢，再来解释。其意为所为律仪则，防恶止非之法，称为戒律。什么叫戒律呢？防止我们造恶，禁止我们做非法的事情，就是戒律。像三规五戒十善沙弥戒比丘戒菩萨戒三句禁戒等等，都属于戒律的范围。谁能够重视戒律，谁就是真正的佛门弟子。我们能够奉行律仪，目的是什么？是帮助我们大家得三昧，得定啊。所以呢，我们净宗学人用念阿弥陀佛这个方法来修身口意三业，也就是这里经文所讲的善护三业。得到定的人就称为啊，他获得了念佛三昧。假如说我们用前面刚刚所提到的天台所说的止观，那个叫做法华三昧。我们如果用华严中的五止六观，那您所修的就是华严三昧。虽然名称不一样，目的相同，都要得定，都要呢将来开悟。所以说《金刚经》里面讲法门平等，无有高下，因为得定的目的是为了帮助我们大彻大悟。一旦明心见性之后，这个智慧它自然就出现。智慧一现前，您真的像慧能大师那个样子，无所不知，无所不能，也会像佛陀这个样子。下面再说，行为依止与戒律，称为律仪。的的确确呢，我们动什么念头，说什么话，做什么事儿，一定要依循一个标准。什么是最好的标准呢？佛经的这些戒律条文。小圣的戒律啊，多半是制止禁止我们作恶，大圣菩萨戒里面偏重在行善，所以小圣叫做止持，大圣叫做坐持，作为的做，叫我们做，我们不做，那我们就犯戒了。小圣戒多半是制止禁止我们杀生，所以我们如果杀生，那就是破戒。讲到大圣戒，出家菩萨跟在家菩萨都一样啊。不晓得大家有没有受过菩萨戒？你看菩萨戒里面就有一条吗？如果在四十里这个范围有法师讲经，那这个受了菩萨戒的出家众跟在家众都怎么呢？都应该要去听经。四十里，四十里就是20公里。这二十公里啊，古时候一般都是走路嘛，经济条件比较好的坐马车，那这也差不多一天的来回了。换句话说，那个地方有法师讲经，您必须要怎么呢？要过去，您不过去听就怎么呢？就犯戒了。所以啊，我们从这儿知道菩萨戒好不好吃呢，很不容易。那菩萨戒你看那么多，您一观察就明了，菩萨行行处处都给我们大家做一个好榜样。相比较而言呢，大圣戒比小圣戒更难吃。小圣戒是着重在事项上，而大圣戒呢是着重在起心动念。就算是您没做那个事儿，但是您有动那个恶念，也算什么？破戒了。有行事超资持记里面讲，通静制止明律。这个通就是指的全部的修行人，
包括出家在家在内。净就是净止，或者说制止，像五戒就是属于通净制止。出家有四种戒，不杀不盗不淫不妄，在家呢有五戒，这是根本大戒，这都叫做律。通净制止就是说有些事情呢我们不能够去想，也不能够说，当然更不可以呢去造作。您想要做什么一定要三思啊，它跟性德相应不相应的，相应的可以做，不相应的呢千万不要造作。哪些是跟性德相应的呢？我们就说儒家的标准好了，您能够做到仁义礼智信，那就是跟性德相契合。其实再看仁义礼智信是不是佛门的戒律呢？是的，它就是佛门所讲的五戒嘛。所以看到这里我们就知道中国老祖宗也是非常注重规矩的。因此你看儒家今天讲嘛，修身没有做到五常的人，他哪里够资格谈得上修身呢？现在我们再观察一下，几个人在真正修身呢？后面再说。造作有相名仪，造作是我们持戒，我们确确实实去奉行呢，在事项上呢我们把这个五条戒啊全都做到了，这个叫做仪。那么仪在外面别人都能够看得到的，出家人受的这个戒律啊范围很广很多，沙弥戒十条，再加上比丘戒那就更多了。就说南众比丘有250条戒，女众比丘多少条戒呢？330条戒。这么多的戒条都是在约束我们大家的身口意三业，我们果真能够做得到，那我们一走出来自然而然就会受到大家的尊重。所以当年佛陀在世时候跟他的1200多弟子，你看多受大家的尊敬呢。综上之意，综合上面呢经论所讲的意思，一指戒律体现于行仪，名为律仪。出家在家学佛首先从哪里开始学起呢？我们讲内行人他怎么教我们呢？都是从戒律开始学起。佛说了这个修行的总纲领三个字，戒定慧。持戒的目的是帮助得定，修定的目的是帮助我们大开圆界。凡是不依循这个途径来修学的都不是佛法。那现在我们这个持戒最起码要做到哪些规矩啊？儒家的弟子规，道家的太上感应篇，佛家的佛说十善业道经，如果是出家众呢还要加一部沙弥律仪要略增注。这个沙弥律仪要略增注我们以前学习过，里面就讲到出家人的24门威仪加上10条戒。假如说这些做不到，佛法当然就衰落了。而且我们看现在不但佛法衰落，你看这个道家儒家也都不如以前。那这个衰落的时间有多久呢？应该差不多200多年了。所以啊，这么长时间我们疏忽了儒家道家佛家的学习，要把它恢复过来当然也要很长时间。因此我们自己要发心，首先要把这个
律、仪、戒等等，自己本身要把它做好，不要管别人有没有做，自己先做。后面呢，继续提醒我们，有律仪戒者，乃三聚境界之一。三聚戒者，一设律仪戒，受持五八十具足等一切之戒律。这个五啊，就是五戒；八呢，就是八关斋戒；十呢，就是沙弥十戒；具足就是比丘这个具足戒。佛门有这样的一个说法，大家一般都听过，叫做五年学戒。所以最初学佛啊，首先要把这个戒律呢学上五年。那么法师呢到这个戒坛呢，以往受戒时间比较久，大概是差不多60天吧。听说是早期的传戒啊是53天，现在是32天。我们当初在受戒的时候就是一个月。有时候还听说有的道场传戒多少天就把三坛大戒全部都传完了受完了呢，说出来你可能都不相信，一天就把三坛大戒全部都学完，全部都把它传完。哎呀，我们就不评论这件事了。那么佛教我们的三聚境界真的要好好去做。我们在此地呢就不细讲这个五戒、八戒、十戒，您自己呢稍后查看参考资料都有提到五戒、十戒、八戒。像这些戒律仪轨，我们呢可以礼请了这些真正有修有学的大德给我们授课，让我们懂得之后啊，也就晓得怎么样去呢控制住自己的意念跟自己的口业跟自己的身业。唯有懂得一定的标准，我们才不会肆无忌惮随随便便的造作恶行。学了戒律之后才懂得，真的想要保住人生，想要将来顺利往生西方净土，戒律是最至关重要的第一步。所以希望我们大家呢一定要很认真来学习这些律。好，今天呢我们就学习到这儿。莫学悟圣出席念讲，难免有讲错以及疏漏之处，如果有任何错误，敬请诸位大德予以批评指正。谢谢大家，阿弥陀佛。